所以你现在还会打呼吗？我上次不是去做那个牙套嘛，后来我有戴完之后呢，我就没有打呼。这么神奇？对，其实我戴完之后呢，他马上去照 X 光。戴完之后呢，我不知道它的单位是什么，但原本我的喉咙的部分呢是只有6单位，那后来戴完之后呢，变成12，等于多了1倍。进氧量的意思吗？不是，就是宽度是不是？宽度马上就变12。那你从戴到现在多久？3个礼拜吧。3个礼拜就有效？戴第1天就没打呼了。那么神奇。那个牙套要戴多久？其实那个牙套它只是辅助而已。医生的建议是，如果说你想要改善呼吸中止症，你要常常去训练你的舌头。中指舌？咬舌头，然后吐口水，它可以练习你的舌根的力量。就是当你舌根的力量也足够的时候，它就不会坍塌。那你带着潜水，看这样舌根会比较有力一点。我借你，我不介意，我借你，你戴戴看。你知道有个训练舌头的方法，就是把舌头吐出来呼吸，你试试看。